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我们的冰箱啊，冷藏室里总会发现有很多的积水，很多朋友只是简单的擦拭，其实只有一个简单的方法就可以处理好。我们先找到冰箱冷藏室后面这个小孔，这是一个排水孔。然后呢，找到冰箱后盖，拧掉我们这个后盖固定螺丝，拿掉这个后盖。在这个箱体上呢，我们会发现有一个排水管，这个就是通到我们冷藏室里面那个管。我们可以找一根电线或者铁丝呢，从这个冷藏室这个排水孔里面通进去，来回的通几下。正常情况下，这个管子呢可以通到我们从下面那个排水孔里通出来。我们来回捅几下，基本上这个漏水问题都解决了。那这个漏水一般都是这个管子堵住了，所以水不能排出来，直接流到我们这个冷藏室里面去。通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倒点水来试一下啊，像这样的流水的速度的话，基本上都没问题了，都正常了。所以大家的话可以定期的疏通一下，这样可以避免漏水的发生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。